感恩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，感恩恩师鲁俊宏台长，各自己的业障自己背。师父，他是1987年的兔，看一下身体。哎呦，他有点自闭症哦。是。鼓掌。我告诉你啊，心里受过刺激了。是。上高中的时候被人家欺负。嗯，对，我都看到了。我告诉你啊，现在身上有一个灵性，明白了吗？经常来在他身上，这会在身上，晚上的时候不让他睡觉。是10点到12点，我给他念心经，他才吃上药才睡觉。固定的这个时间。是。啊，还有吃晚饭的时候，经常也到他身上来。是。所以他吃晚饭的时候，经常摔碗了，不吃了，转到房间里了。对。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就是这个灵性，所以这个灵性要把它念掉，不念掉的话，会经常伤他的。这个灵性而且蛮喜欢他的，还经常抱抱他啊，弄弄他的。是，他有时候笑有时候哭。师父，他是什么原因造成他这么大的果报？十几年的。嗯。那个人欺负他的那个人就是个鬼，听得懂吗？听不懂。跟他上辈子有缘分的恶缘。嗯。所以一欺负他上他身了，听得懂了吗？听懂。必须把它念掉。他上辈子是个男人，欺负女人，所以他这辈子就会被男人欺负，听得懂了吗？听得懂。你好好的帮他念了，小房子还要念800张。800张，师父，我念了2500张，他收到了多少张？他以前改过名字。收到1500张。哦，1500张。很少。Oh, 有些东西都不是太好，明白吗？ Oh. 要好好给他念经了。这孩子我告诉你啊，脾气也是蛮倔的。嗯。但是人呢是一个好孩子，他现在在我面前，他非常那个灵性不在，所以他非常干净。嗯。他应该没什么问题，他现在都知道你要教他念经的。他自己不念经他很难好，他如果自己念经了，他很快病就会好起来了。哦，是不是他还需要放多少升那个条鱼？2300条鱼，好吧。好嘞，师傅。你问他呀，那个人经常跟他讲话的。是跟他讲话。啊。嗯。你给他话筒，那是不是有人跟你讲话？是。是啊，他是不是经常一会儿逗你笑，一会儿捉弄你啊？是。他是不是有时候很喜欢你，抱住你啊？是。打你知道吗？知道。打你背上知道吗？知道。看看爷爷手上有什么？有菩萨吗？有。想不想叫菩萨救你啊？想。你好好念经不念经啊？念。你听台长爷爷的话，你好好念经，台长要你像正常人一样。这个灵性在你身上已经很长时间了，你知道吗？知道。你想不想让他离开啊？想。你不给他小房子他不会离开，你知道吗？知道。所以他有时候还不要你的小房子，因为他不想离开你，他说他很爱你，我讲的对不对啊？对。他有时候在你身上，有时候还在你们家里乱窜，对不对呀？对。对对。记住了，你要忏悔，你上辈子做了一些不好的事情，造成了他这辈子盯住你。你现在要经常跟观世音菩萨说：“菩萨妈妈，你救救我，我再也不造新业了，我一定好好的念经，把它超度掉。”请观世音菩萨妈妈帮帮我，会讲吗？会。
你看你现在正常不正常啊？正常。啊，对不对呀？啊，灵性有时候他们也讲道理的呀，你要跟他讲道理呀。你还不还债啦？还吗？还。啊。好啦。师傅，四月份我打通一次电话，你给他开了2000张小房子，算这里面吗？这800张里面的吗？不算。感恩师傅，师傅。你昨天吃到昨天的饭，接下来还要吃饭，算不算上次的？感恩师傅，师傅，我用不用跟他叫魂？叫魂啊？嗯。给你叫。跟他叫。给他叫，少叫。现在这种灵性在身上就不能再叫了。哦。听得懂吗？感恩师傅。灵性不在身上，偶然的魂魄不齐可以叫。哦。这个是灵性在身上啊，不能叫了，明白了吗？明白，师傅。我念经3个月，原来恭敬阳性。这个灵性在他身上，经常让他不洗澡，不让他洗澡。是，对对对。鼓掌。一洗澡就犯病。看见了吗？一洗澡就乱叫。一洗澡就犯病，大家听到了吗？就不愿意洗澡，他自己愿意洗。现在知道了吗？知道。啊。师傅，他就愿意听你开示。那个新加坡、澳门，全都晚上我有时候打盹，他都这样乖乖我，让我听你的开示，是吧？在家里也愿意听你的开示，因为他只要听了台长的开示，那个灵性就离开他了，他就舒服了呀。是，明白了吗？嗯，明白。喜欢不喜欢听爷爷开示啊？喜欢。啊，以后能不能把头发往后梳啊？能。把自己好的运程都遮掉了，对不对啊？弄个像个二傻子一样啊，要把头发往后梳，听爷爷不听爷爷话呀，想不想跟妈妈一样漂亮啊？想啊。你看你妈妈多好看呐。师父，我在念经3个月，恭敬阳性转阴了。我在6月19，观世音菩萨重道日求菩萨妈妈治我妇科，晚上菩萨妈妈就托梦流了一杯黑血，感恩观世音菩萨。现在知道了吗？感恩师父。做梦做到过台长做到过吗？感恩师父。知道吗就好了。师父，我的法身救人最厉害，你们坐在下面我怎么救啊？就是靠做梦，梦里来法身来救你们的。你们有本事好好修，台长来级别低一点，你们修得好的，观世音菩萨来救你们，什么事情都没有了。师父，我那个，你看我的宫，我的妇科还有乳腺，还有孩子超没超走？妇科上还有。哦。乳腺倒是好很多了。感恩师父。又乳房。对。对，我俺什么看不见。感恩师父。好吧。好好的修心啊，不要乱讲话。好。你年轻的时候你老公在不在啊？不在。不在这里是吧？嗯。啊。你年轻的时候整天不好好的啊，犯桃花运。你好好的跟我忏悔。弟子忏悔。听不懂啊？感恩师父，感恩师父。为什么现在妇科还不好啊？就是掉的孩子还没走啊。哦，还要需要多少张小房子，师父？86张。感恩师父。你念完了之后，你女儿都会好起来的。哦。明白了吗？明白，感恩师父。嗯。师父，我家里老有人跟我讲话。感恩，就是我家看一下佛台，我家有人有声音。给我讲话，就是他身上那个呀。哦。离开他身上嘛，他就出来了，跟你讲话呀。但我念经时候老有显现蛇，就是有时候小蛇。就是他给你阻碍呀。有时候大蛇。老有了。哦。老有了。赶快念掉了，哦，自己身上的灵性赶快念掉了。你这孩子再不念掉，你会有腿会抽筋啊。是，我腿抽筋，晚上又是抽得很厉害。鼓掌。感恩师父。
好好念经学佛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，师父。好好努力啊，女儿没问题的。哦。你只要她一天到晚听台长爷爷的录音，台长爷爷包她会好起来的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好，感恩师父。哎呀，让他问了，没事的，明白。感恩观世音菩萨慈悲将人，将师父送到人间，请全体佛友同修一定相信观世音菩萨，相信师父，一定相信心灵法门，紧跟师父的脚步，爱国爱民，弘法利众，广度有缘。感恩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师父。